吉娜今天终于还是扛不住了，她来到了山下的诊所，打算好好治疗一番。因为感冒一直咳嗽不见好，这也给她折磨得够呛，咳嗽起来整个人都站不起身子，这也给乔森心疼坏了，赶紧催促他去看医生。刚好曼吉塔的宝贝要去打疫苗，安妮也要去做产检，索性3个女人就约好一起去山下的诊所。一路吉娜要背着宝贝儿子，本就身体不舒服的她也是累得够呛，幸亏有安妮帮忙背小乔森，不然吉娜怕是要累得不轻。安妮今天要去产检，她也赶紧做好饭菜，因为家里有弟弟还有阿迪，所以她要提前把饭菜给他们煮好才能出门。今天不仅有烟熏肉可以吃，还有爽滑可口的咖喱豆汤。弟弟吃得非常的开心，满脸都是笑容。昨天阿迪在吉娜家吃饭，吉娜也是拿出了不少的烟熏肉来招待他，因为阿迪最近一直在山上帮着吉娜他们放羊，今天好不容易休息一天，吉娜便邀请阿迪来到家里好好吃一顿饭。阿迪是一个勤快的男孩子，平时吉娜2口子在山下，山上的羊也是由阿迪负责帮忙照顾。安妮将饭菜煮好后就快速地出了门，她来到了曼吉塔的家里会合。曼吉塔的宝贝要去打疫苗，安妮刚好要去产检，吉娜也感冒咳嗽不止，刚好3个人约在一起。曼吉塔非常的勤快，门口更是种上不少的土豆，存活率多少目前也未可知，要等到雨季过后才能见分晓。安妮一路上的心情也非常的好，因为最近的生活也好了起来，基本隔3差5也有了肉吃。经过几天的调养身体，安妮今天的脸色也好了不少，整个人看起来红光满面，精气神也回来了。安妮怀孕已经过了前3个月了，现在她的胃口也异常的好，平时也能吃2大盘米饭。吉娜和他们2个会合后，开心和幸福的笑容藏不住，现在大家的生活也越来越好了，脸上的笑容看得出来，大家是打心底开心。下山的路程并不近，要经过山路，2个孕妇也放慢了脚步。山路蜿蜒曲折，一侧是陡峭的悬崖，一侧是高耸的山壁，他们走的每一步都要小心翼翼，稍不注意便会滑倒。吉娜和安妮都是孕妇，所以他们下山也格外的小心。这一段的路程看起来特别吓人，但是对于常年行走山路的他们来说，这点不算什么。不久他们也来到大路上，这条路宽敞还算平整。宝贝小乔森大概是走累了，非要妈妈背着他，但是吉娜太累了，加上感冒，她没有一点力气再背他，幸好有安妮帮忙背着他，这也让吉娜轻松了不少。经过几个小时的山路，他们也终于远远望见了山下的诊所，他们也在为到达目的地感到开心。在尼泊尔的山区，他们几个经常互相扶持，很多时候都非常的温馨，这种友情既淳朴又美好。也希望吉娜的感冒赶紧好起来，安妮的生活也越来越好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下一期我们不见不散。